斌哥，今天怎么下班那么早啊？今天元宵节，老板早点放我们回来了。今天过节。今天是元宵节，也是阿爸的生日，就是姑婆的老公生日。姑婆叫我们一家人上去吃饭，然后呢，我们也准备了2个红包给姑婆跟阿爸。斌哥，今天是很冷的。那个小小意思。谢谢。嗰個都上去就是乜嘢？哎呀，要给。哎呦，姑婆拿着啦。姑婆拿着啊。哎。哎呦，还有红包收。哇，好的。阿爸寿星，阿爸寿星还要做菜。哇，好丰富哦！来，我们罗定一副，必须要上桌的。老二被姑姑抱着。他谁都能要，都乐意。这是鹅哈，細啲嘅，呢個 B B 細4個月係嘛？拔火锅，饺子好了，好丰富的。不以後肚子都爛掉了。开饭了，好吃。老二在跟姑姑在玩，准备切蛋糕了。这样你拍个照好不好？老二喜欢玩这个。好棒的 BB 哦，好棒的 BB 哦。拍照了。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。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！哦，切蛋糕，切蛋糕啦！切蛋糕，哇！吹。吃了蛋糕了，然后呢，现在带着小孩出去看一下，感受一下我们的元宵节。我们也猜灯会啊，那些之类的。来到外面了，万平船，然后后面在放烟花，去看一下喽。超市好像也没有什么活动哦，就是人比较多。超市一点节目都没有。还以为有灯会啊、舞龙啊那些看的，啥都没有。先走了。在这边看到人家卖烟花的，小东我要买。挑了20块钱仙女棒。有。回家了，煮汤圆吃。今天元宵节，团团圆圆的，吃点汤圆。哇，汤圆我最喜欢吃了。这汤圆有花生馅，然后呢有芝麻馅，你喜欢什么馅呀？芝麻。好。妈。这个好大颗。是啊。每个煮9颗，長長久久。你好大粒湯圓啦，各位。姐姐啱啊。